徐大师，滚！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我刚才也被他打了。这个给你，流血了。谢谢。我能坐这儿吗？您好，我是陈记药铺的楚朝华。你这找错人了吧？若是为了利，那肯定是要找徐特使和兰主任；若是在取利之外，还想济世救人的话，那只能是找您商副官了。嗯，看不出来你还挺会说话呀。这是我们陈记药铺的报价单，商副官，您看了就知道，我们陈记药铺不光会说话，更会做事。哎，账单。太无聊了吧？你们这是根据不同的伤情调了不同的药包啊，同样是止血止痛，伤处不同，所用药材那也是有差别的。就譬如之前商副官即被中枪，如果能及时用上我们的正骨药包，必定不会落下下雨天肿痛的病根儿。你是怎么知道我之前几辈曾经中枪，又是怎么知道我有这个病根呢？商副官曾经参加讨逆，冲锋在前，雄姿英发，那可都是在报纸上登载过的，我等小民都有印象的。嗨，俱往矣，不值一提。商副官，何不再看看我们这报价？恕我直言啊，你们要这么报价，那可没什么胜算呀。我们陈记药铺这报价可能不是最低的，但您看看我们的用料，那绝对是最真最好的。那你这么说，你怎么保证呢？签约之日，附赠药品。如若在交货之时，您发现实物和样品不符的话，我们陈记药铺自认10倍罚款。倒是没有哪个药铺敢签这样的条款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晋军9月就要南下了，交战地多半在湖南一带。其实暑热未尽，南方又多湿气，北方的士兵就很容易中暑或患上疟疾。所以在枪伤、刀伤的救治药物之外，我又额外加配了藿香、黄连、茯苓等清热解毒、化湿止泻的药材。你连这个都研究了？战事莫测，万一不能速战速决，天气又由热转凉，尤其暑热之症未绝，又容易受上风寒，那就更麻烦了。所以我又加配了专治内热外寒的药材。到时候让医官照方取药即可。难为你们这么用心啊！其实，我们宁可不挣这份钱，也不希望打仗的。但是国家大事，不由我们决定。我们唯一能做的，就是希望士兵尽量不要受伤。万一受了伤，至少能够得到最及时、最有效的救助，将伤痛减轻。要是所有人呀，都能像你们这么想就好了。可那些人呢，他们想的就是他们的回扣，他们的利润，而这些在前线打仗士兵的生死，他们根本就不在乎。商副官，难道就不能为前线士兵再争取一下？我吗？我人微言轻。可最终上战场的，那都是你的兄弟。我就跟你实话实说吧，虽然现在这批订单还没有最后的结果，可徐特使呢，订了首源药庄，而兰主任呢，看中了上海的田氏药号。就算你们这些药商再有实力，再有诚意，
没希望的。我明白了，但是我希望，最终不管是哪家药铺拿下订单，都可以照着这个标准做，不为别的，就是希望多几个战士能在战场上活下来。谢谢。这是啊，我前2天在徐特使那儿听到您一直都在咳嗽，我就专门配了这碗清凉解表、专治热咳的药。商副官，虽然第一次见面，但您若信我的话，可以试试。我信。这事儿有点难办呐。嗨，这事儿啊，要是别人来办，那确实是很难办。但是您赵老大来办的话，那就是信手拈来。这话我爱听。虽然我在八大胡同人头挺熟，啊，大家都给我面子，不过要没点这带响的东西，也不太好办。我给您500大洋。真的？真的。但话说头了，这500大洋事儿成了才有，若是事儿没成，1分都没有。大少奶奶，您可真可以呀！怎么着？您1分钱不想出，想让我白忙活？我这是让您1分钱都不出，跟着我一起做一笔大生意。这叫做生意啊？赔了您没有任何损失，顶多就是白忙活一场。但若是赚了，您至少能拿500大洋。我跟您说呀，陆宁香跟小五的事儿，咱俩那账还没算呢。这陆宁香怎么了？哟，演，我可听说了，这陆宁香一走出这临芳楼，就跟个活人似的。还有，那小五是你亲戚吗？嗨，这倒也没那么神乎吧。只不过这事儿我也是没想到，这陆宁香还真能救回来，也算是我捡一便宜。但至于这小五呢，我得跟您说实话，他确实不是我远房亲戚，但是我找他，那是因为他偷了我家亲戚一样重要的东西。找回来了吗？没有啊，打死他都不说。你说能让我怎么办？哎，对了，赵老大，要不您问问他，您要是出手，他肯定不敢不说。这东西若是找到了，这赏金，咱俩1人1半。多少啊？2500大洋。看着我眼睛，再说一遍。哟，您非得让外面人听见是不是？2500大洋。总算跟我说了句实话。这在您面前我不敢说谎，不是？哎，小五这事儿嘛，咱们先放一边吧。你说这军需单子这事儿，行，算我一股。呀，那谢谢您了。不客气。小心台阶啊！啊，请。上。来，请。许老板，我敬您一杯。许老板酒量真好。酒好，人也好。徐特使，我敬您一杯啊！承蒙您关照。自家兄弟，好说好说。这姑娘的名字有点意思，叫孝义欢。
是朱家胡同李老鸨子的人，之前在新世界群芳选举得了一个什么什么花国总理的头衔。果然漂亮。守元药庄大掌柜许洪年，花4000大洋给他赎了身，又花了800大洋给他置了宅子。之后，连人带宅子都给了这徐特使了。这守元药庄的人，还真是出手大方哈。谁说不是啊？这是地址。赵老大，让我怎么谢谢您呢？您客气了，不是？咱两清了。您喝茶。哎，你们陈记药铺的大少奶奶在吗？商副官，据说啊，这个北京的报纸跟这个田家杠上了，上海的报纸死盯这个守元药庄，两边呢争相揭露这个药庄的这个采购的黑幕。严督军知道之后大怒，下了命令，哪儿的药都行，就是不能用这个守元药庄和这个田氏药号的。这两家大药商啊，这次啊，可是栽了一个大跟头。对呀，这还不算完啊。严督军把这个徐特使和兰主任啊全部撤职召回。哦，所有的采购项目给了那个商务官负责，而这个商务官呢又特别看重我们这个陈记药铺，所以呢就水到渠成了。可咱们这陈记药铺还名声在外啦。大帅，这商副官是何以知道我们陈记药铺啊？那都是韶华的功劳了。他还在店里头记记账、点点货，他能有什么功劳？要不你自己讲讲，这个单子你怎么拿下来的？其实也没什么，是那个商副官啊，是一个实心办事儿的人，而咱的药材呢又质优价实，这订单交给咱们，他放心而已。哎呦，赵华，你这不声不响的，这立了大功了啊！来吧来吧，爹爹敬一杯。哎呀，怎么能你敬他呢？这不反过来了吗？怎么叫反？赵华给咱们这一下就挣了5000大洋，你说我该不该敬他5000大洋！你看看你这样子，天哪，那能买多少肉啊？来，谢谢爹。哎呀，太好了。那爹，那公账上的200大洋，我算是还上了吧？还上了，都还上了啊！爹就是想用这个200大洋记着，我知道，真聪明。老大家的，哎，你瘦了，你喜欢吃哪个你吃。对啊，嫂子你吃，谢谢您啊。哎呀，可惜呀，这次玉龙粉这合股的事情没有谈好，要不然，今天这不又可以多一桩大喜事了，是不是？爹，做生意嘛，那有得就有失。对。我原来呀是想借着呢守元药庄这个事，让咱们陈记药铺呢再上一个台阶。现在看来呀，也不管什么事儿，还得靠自己慢慢来。没事的，爹，只要咱们全家人心齐，我相信陈记药铺一定一天比一天更强。我今儿个呢就放句话，您别看他守元药庄现在高高在上的，但是咱陈记药铺早晚有一天能超过他们，成为这北京城里数1数2的大药号。哎呀，少华，你这话说得好，来碰一下，碰一下，来，碰一下，碰一下。哎，爹啊，咱们开个分店吧。
嗯，一个药铺能做的生意，最远不出5里地。你不仅1家2家，你最好就是10家100家。你不仅要在这个北京城里开，你甚至要开到全国各地去啊！大顺呐，知道开个分店得需要多少钱吗？你这回这个军需订单正好不这个挣的钱合适吗？刚刚有点盈余呀，这又开分店，这未免太急了吧？爹，我倒是觉得，的确是得趁热打铁。趁咱这玉龙粉正在势头上，咱赶紧把陈记药铺的名头打出去。就算将来玉龙粉卖不动了，可咱陈记的牌子早已名声在外了。哼哼，昭华，现在咱们陈记药铺这都有点忙不过来了，再开个分店，你这不是捉襟见肘吗？这分店和老店看似是两处的生意，但事儿上其实还是那些事儿，就是把一半的货呀放到另外一处去卖，等于办一件事儿，赚2份钱。啊？爹，我算过了，刨去这军需订单呀，咱陈记药铺1年的收益，也不过是3000大洋。但是开分店以后就不一样了，2家店1年总收益加起来，那能达到8000大洋。那么多钱，应该多买几亩田地更保险。反正我听说呢，夏元当年，就算是借钱，也要在各个繁华药地开设分号，待分号连成一气，对买家那就是店大欺客，对卖家那就是客大欺店。就这么着，才有了守元药庄的今天。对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你陈记药铺有了这个分店，有了名字，那客源就多了呀。你客源多，那货源就好谈了，那这个成本它就可以降下来。你成本降下来了，那挣的钱不就多了吗？哟，左老板，黄老板，恭喜啊！您里边请啊，哎，里边请，请。祝贺楚老板，周老板，里边请。哎，来里边请。大少奶奶，哎，什么时候接盘啊？再等等，再等就要错过吉时了。大少奶奶，哎，魏老板来了。路封了之后，我们都被困在客栈里。大顺哥他本来没事的，但是他看到外面人很多都得了瘟疫后，无药可救，只有等死。大顺哥说，他身为药商不能见死不救，于是他就挺身而出，到处救人，前前后后大概救了10来个人。可他却……老爷呢？陈老板在救治大顺哥的时候，也感染了瘟疫，没几天2人就都没了。没了，我的大顺儿，我的大顺儿啊，我老爷。太太，太太，
他现在人在哪儿呢？因为大顺哥和陈老板是一并暴毙的，按照当地的规矩，统一就地深埋。我怎么活？大顺儿，大少奶奶，前来吊唁的宾客，您看怎么安顿？新店和老店都通知了，但是有批货这2天要送，您看派谁去啊？嫂子，喝点粥吧。你都1天1夜没吃东西了。爹，大哥，爹啊，孩儿不孝啊！大哥，做弟弟的没用啊，做弟弟的没用啊！我要是能为你们分担一点点，你们就不会这么走了。我错了。二顺回来了，娘想你啊！娘想二顺啊！娘想你想得好苦。娘，你别害怕啊，老二在这儿呢啊，别怕。娘，大姐，二顺懂事了。大嫂，是从今往后，萱萱就是我的亲闺女，我会好好的疼她。我的顺懂事了。娘，我再也没有爹了。大哥。前2天我看你老是想吐，吃不下什么东西，我就托人啊去汪逢春先生那求了个方子，用最好的白术、干姜、半夏、橘红还有厚朴，给你做了一个经方制呕的香囊。大少奶奶，有几个事儿要跟您汇报一下。小石头，什么事儿？二少爷来药铺好几回了。
他去药铺做什么？不知道啊，就打听药铺眼下有多少资产，有多少现银，还有账本和客商的名单都在谁手上。你等我一下。好。收好这个，账本和客商名册都在这里面，除了我以外，别人谁要都别给。好，快走。好。宋平，宋平，嫂子，哎，你帮我照看一下轩轩，我出去一趟啊。你去哪儿？我去药铺，处理点事情。哦，大少奶奶，哎，二顺有事找您。哦，我去办点事儿，回来就去找他。他让您现在就过去。二少奶奶，您也一块过去。我？对。娘。三爷。三爷，三爷，人到齐了。到齐了？给谁到齐了？三爷，您可以说话了。仙魁跟大顺的后事也办得差不多了。这个老话怎么说来着？国不可一日无君，这家呢，不可一日无主。按照陈家祖制，接下来由二顺当家。二顺以后就当家。侄媳妇儿。侄媳妇儿。三爷我在这儿。仙魁家里的，刚才三爷说的话，您可同意？我同意。同意。同意。那以后这个事儿就这么定了。我不同意。你是大顺家的，这儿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三爷，大顺虽然走了，但这个家，他还是有一半的。您既然说我是大顺家的，那我就代表大顺，也应该当这一半的家。一个女人家，当什么家呀？爹在的时候，陈家药铺老店我都能说上话，这分店也是由我来打理。您说我凭什么不能当家？大顺家的，这个家如果没有男人，那另说。可现在二顺还在呢，让他当家，那是天经地义。嫂子，我当了家以后啊，绝不会亏待你跟轩轩，这你放心。二顺都表态了，你还要怎么着？这二顺当家也行，但是爹在的时候，他是亲口答应分店是由我和大顺来打理，并且分我们一半的股份。现在大顺人不在了，那一半的股份也该交给我跟轩轩吧。所以分店打理，我觉得应该交给我。这还有这事儿？你们吵吵啥呢？娘，爹定这事儿的时候，您也是在场的，您说说，我说的是不是都是实话？我不知道啊。我怎么知道呢？您不知道？我是妇道人家，你说这个生意上的事儿，我也不懂。我不记得他们。娘，爹和大顺的头期可都还没过呢，您可不能这么昧着良心说话，他们会死不瞑目的。这怎么跟娘说话呢？娘，这药铺生意上的事儿，它可不是小事儿。二顺什么脾气，您是最清楚的。您不能被他的话给蛊惑了。
我什么品性啊，楚少华！自从你嫁到我们的陈家，你仗着大哥宠你，你是处处与娘作对呀。娘是看着大哥的面子，她忍你让你。当然，我以前呢确实也不懂事儿，可是，一夜之间我长大了。我告诉你，打今儿起呀，不能容你再猖狂下去。娘，你说句公道话，爹是不是答应过分店由我和大帅来打理，并且有50%的股份？没有的事儿。宋平，你当时也在，你告诉大家，爹怎么说的？你听到什么你就说什么。那天，爹确实什么？你敢？宋平，你说。我忘了。宋平，宋平，嫂子，你别逼我。你说，我什么都没听见，我真的什么都没听见。看来事情已经很清楚了。嫂子，这过去的事儿呢，我跟娘就不跟你计较了。从今往后啊，你带着轩轩老老实实的过日子，你别兴风作浪了。陈二顺，你别以为你仗着娘和威吓宋平，你就能只手遮天了。你别忘了，爹和大顺还有生意上的伙伴，药铺上还有那些伙计和帮工，他们可都非常清楚这里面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我现在就去找他们去，让他们看看你陈二顺的嘴脸。拦着！哎，让开！大顺家的，你身为人父，乖张桀骜，忤逆不孝，实在是太过分了。闭嘴！这是我们家的事，还轮不到你说话。三爷，你快发句话呀！过分，太过分了！还有你头脑糊涂，任人摆布，你就不配做这个族长。三爷，拉出去！你放开我！把他给我关到柴房里去，饿他几天，看他还敢不敢目无尊长。这个是我这几年存的私房钱，给你拿去花。哦，我不能要。你就拿着吧。我知道我给你添置的这些首饰你不稀罕，但是还是带着吧，万一手头紧，还可以卖了换钱。等我去了北京，我一定要努力挣钱，把你想要的全都给你买回来。你放心吧，我这辈子都会对你好。我发誓。你看你的手那么冰，你说你出去那么久，你怎么不多穿点呢？你把自己冻坏怎么办呢？你就不怕爹把你的腿给打断了？如果你救不出二宁，你肯定会难过。相比腿断，我干嘛让你伤心？我有娃了，爹，我有娃了，我有娃了，我有娃了。
我回来了，嫂子。哎，你还知道回来呀？这什么？打开看看。这么多钱啊！娘，你以后不用再为陈二顺不往家寄钱发愁了，这家我来养。你这段早出晚归的，你就是去挣钱去了？对啊，娘错怪你了。是的。你怎么不早说呢？我说了，您会信吗？娘，现在您相信了吧？这相信，现在这相信啊！娘，这以后啊，我还会继续挣钱，您的日子也会越来越好。但是啊，往后我可能会越来越忙，甚至还有可能夜不归宿。老大家的，你去忙，这个家还有轩轩，你交给我，放心。轩轩呢？刚睡着。哦，那就好。你坐下，娘给你倒水喝。哦，不用，我自己来。老大家的，哎，这把挣多少钱呢？有几千大洋吧。几千大洋啊！嗯。哎呀，太能干了，老大家的。能干是能干的，你毕竟年轻，这年轻人呐，就容易大手大脚。不如你把那钱呀，你搁到我这儿，娘替你存管。娘，我把我挣的钱都已经花出去了。全都花出去了啊！娘，你去，你去。华顺药铺，华顺药铺。对，嫂子，哎，好久没见你这么开心了，以后我都会天天这么开心的。娘，华顺是什么意思？韶华大顺。对，大顺，我的大顺要是在，娘，大顺如果在，他也会为我高兴的。是，大顺在，但是他这个一个叫顺华药铺，是不是更妥帖一点啊？哎，宋平，哎，来，你带着轩轩和娘进去休息。来，跟小婶走。哎呀，改过来的。吕老板，恭喜里面请。哎，李掌柜，您里面坐。里边请。哎，洪老爷，您慢慢看啊，慢慢看。您请。夏老板到。哎，大少奶奶，夏老板来了。夏老板，真是夏老板。夏老板竟然亲自来了，这夏老板能来，这华顺药铺的面子可真够大的。那可不是，以后咱们做生意啊，还都得仰仗夏老板。那必须。夏老板，高掌柜，楚小姐，恭喜啊！谢谢夏老板。开业大吉啊！这是我们老板的一点心意，还请笑纳。二位莅临已经是小店的荣幸了。方才我们来的时候，看着挂着的这些牌子倒是熟悉，那立着的这块又是什么意思啊？哦。每月的初5、15、25，本店都做抽奖，奖券1元，5角5分不等，都可以在购药时抵现。哦，那这些茶水是每天都送，还是只有今日啊？每天都送，夏天菊花茶，冬天姜茶。哎呀，二位里边请吧。嗯，请。请。哎，来，大少奶奶。哎，谢谢啊。哎，来，各位老板，各位乡亲，有免费的茶水，来，大家一起喝点啊！哎，一起喝点。哇，今年3斤母香就能换1斤香附。哎，韶华，啊，那边有唱戏的，走。哎，夏老板来了。
这人谁呀？夏老板，你认识他？齐州药铺做生意的，谁不知道首宴药庄的夏云夏老板？如果有一天我能像夏老板那样威风，就太好了。夏老板你好。哎，二妞，二妞，麻将了！没事，谢谢。走。我帮你吧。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那我先付个定金，麻烦你把这个货送到同福货站。不行啊，兄弟，我们关东帮有个规矩，向来都是货前付全款。哎，你放心啊，我们可是关东帮啊，绝对不会货不对版的。行吧？好，里边付款，请。这位大哥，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就多看看几家再付款。这位姑娘，谢谢你啊，我已经看了好几家了。那唐老板的货挺正的，价格也公道。不是，没事。跟你有关系吗？多什么嘴啊你？真晦气，什么玩意儿？骂谁？我骂你，你就是个晦气的臭女人，你敢打扰我做生意？好了好了，你卖假黄芪，你还有理了？你放屁！你看，这表面的纹路是黄色的染料染上去的，还有这虽然缎面是金盏银盘，但是中央无髓，还有这射线，你看，它也没有裂隙。你是齐州帮的吧？啊！大伙儿听着啊，我们关东帮从来不作假。对，齐州帮做生意做不过我们，那满嘴喷粪，血口喷人。我今天我非干死你不可！别！哎，唐老板，你卖的根本就不是黄芪，他卖的就是木须根儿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，我让你看看。有人陷害我呀！这是栽赃陷害呀，兄弟！哎，大娘，我问你一下，有没有看到一个跟我个子差不多高的姑娘，穿着也是粗布衣裳的？没看见。韶华，二妞，哎，你跑哪儿去了？我找了你半天呢。我也到处找你呢。你这脸怎么了？啊？哦，没事儿。啊，哎，给你，快吃，一会儿凉了，我特意给你留的。油饼儿啊，你哪来的钱买这么贵的吃食？哎呀，你就别问了，赶紧吃吧。你是不是有事儿？没啊。你一定有事儿。我过2天再告诉你。那我也有事儿，也过2天告诉你。啊，也有事儿。大哥，你进这么多黄芪干什么呀？便宜啊！这到底怎么回事儿？啊，卖家着急回家，全部贱卖给我了，正好做完灵丹。那钱你都付了？啊，人家货都送到了，我能不给钱吗？不会有什么陷阱吧？你可别买到假货了。这所有的货
我全都亲自验过，都是真的。不信，你看看。怎么样？没错吧？但你做万灵丹1担就够了，怎么买这么多呀？哦，卖家说，如果我能把他手上的货全部吃下的话，就给我50大洋1担。我想了想，那不干脆全部拿下不就完了吗？400大洋，你哪来这么多钱啊？咱们账上的，加上我想办法又凑了一些，正好。那你找过安可堂的经纪了，对吧？你傻呀！我们买家和卖家自己都搭上线了，我凭什么给安可堂那帮人2个点的佣金？再者说了，就算我愿意花这样的冤枉钱，卖家也未必肯。跳过安可堂出岔子怎么办呀？黄旗都摆在这儿了，还能出什么岔子？你还不说实话？我不知道，这明明就是你造的假。如果我造假，我唐有基，我出门我就让马车撞死。三爷，老唐是被冤枉的，我们的黄旗都是在关外打包好才运到吉州的，麻袋上都有我们关东帮的暗印。您看，这麻袋上的暗印粗糙又潦草，显然是伪造的。他就是伪造的嘛！难道有人把我们的黄旗调包了？吉州帮，齐州帮，唐耀吉，你就是只鸡！你们卖假货，现在所有的客商都怕了你们了，不给你们做生意，这碍我们什么事儿？放你的狗屁1大斤！就你们干那点破事儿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呢？来呀，玩！给我上！谁在这儿这么威风啊？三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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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夏老板呐。既然夏老板亲自上场，那我就陪着夏老板，把这以前的账都了了吧。看来三爷对我夏某是有所误会啊。哼，难道不是你啊？你调包了老唐的黄旗，砸了我们关东帮的牌子，这事儿，他还真不是我干的。被谁抓走了？好像是齐州帮的人。因为什么？说什么少忠哥用假黄旗调包了关东帮的真黄旗。啊？怎么可能呢？不是，少忠被抓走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啊！关东帮卖假黄旗这事儿，三爷您认定是我们齐州帮捣的鬼，所以呢，我就派人放出话去，说我要高价收黄旗。嘿嘿，你看这姓楚的就上钩了。今天交货的时候，人赃俱获。夏老板，那黄旗真是我花400大洋买的。对呀，他死不承认。我觉得呢，这事儿还有很多疑点。但不管怎么说，关东帮的牌子还有您杨三爷的名声算是保住了。今儿这货完璧归赵，人您随便处置。王小哥，你看见我哥了吗？你哥他被绑在药王庙太监呢，你快去看看吧。啊！让！不要扔了！不要扔了！别扔了！别扔了！少华，大哥，快救我！什么情况？现在？关东帮的杨三爷说要把我绑在这儿示众3天，然后私刑处死。什么？快想办法去为我作证！我真的没有调包他们的黄旗。我要知道那黄旗是贼赃的话，打死我也不敢买啊！大哥，我一定会救你的。三爷不想见你，你请回吧。我只是想替我大哥说几句话。还有什么好说的？
你哥炮制假药，伤天害理，就是死罪。不是，那黄旗家家都有，凭什么说我大哥手上黄旗就是你们关东帮的？难不成你们关东帮的黄旗上面都刻上字儿了？黄旗上面虽然没有刻字，但是那麻袋上面有我们关东帮的暗印。闪开！那黄旗到底谁卖给你的？就是个西北来的姓黄的一个老板，他住那个云来客栈。西北来的黄老板，早走了。他什么时候走的？走了好几天了。那8担黄旗谁运来的呢？他找车夫运来的呀。哪儿的车夫长什么样？他嘴角有颗痣，胸口有个达字。池春堂。对，一共8担黄旗。哦，对对对，有这回事儿。哦，那是谁雇的你？是一个姓黄的老板。他人呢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那天送完货结完账之后，我就再也没见过他。那个黄旗是从哪儿运到池春堂的呀？那可远了，就从这儿往南50里有个马柳村，村东头有户人家，就那儿。哎呦，唐老板来了，三爷起了吗？早起了。好，快这。杨三爷，不能进。杨三爷，调包你们关东帮黄旗的人绝对不是楚朝忠。哪来的野丫头？敢在我面前放肆，轰出去！哎呀，走。都说杨三爷既能明察秋毫，又能明辨是非，没想到你也会被人蒙骗。等等，你是谁？我是楚朝忠的妹妹，楚朝华。哼，我认识你。三爷，就是这个臭女人，说我卖假黄旗，还打人。谢谢唐老板认出了我。不客气。如果楚朝忠真的调包了黄旗，那我作为他的妹妹，难道不应该闷声发大财吗？我揭穿了唐老板的黄旗是假的，这不反而让你们警醒吗？兴许你根本就不知道是你哥干的，要是一时多嘴，不就坏了你哥的好事了吗？有道理，但是我查找到了制作假黄旗的地方。你是怎么找到的？虽然卖我哥黄旗的那个西北老板已经不知所踪了，但是我通过通达车行的车夫大柱，找到了一个50里外的马柳村，那有一个院子，租那个院子的人已经离开了，但是院子里面还留了一些木须根、染料，还有一些工具，这些都可以证明那个院子就是制作假黄旗的地方。你哥是造假之人，他造假的地方你岂能不知？根本就不需要什么车夫来查找吧？我问过那院子的房东了，他说租他院子人就是个西北人，根本就不是楚朝忠。那要是你哥雇了一个西北人去租下那个小院子呢？好，那请问，这个又怎么解释？你这什么意思？这个是我在小院找到的，是装假黄旗的麻袋。都说你们关东帮的麻袋上是有暗印的，这个麻袋上它也有暗印，猛地一看和你们的暗印如出一辙，但仔细一看就能看出端倪来了。三爷，你看，这麻袋上的暗印粗糙潦草，和老唐家的应该出自同一个人之手。哼，这有什么可奇怪的？你哥既然要制假调包，那暗印肯定是要伪造的。我哥既然要伪造暗印，那他首先要知道关东帮的麻袋上是有暗印的。那他出售真黄旗的时候，为什么不换掉麻袋呢？那谁知道啊？杨三爷，我哥的确是收了贼赃，但他是无心之过。但是您若认定他就是调包药材的那个人，那您就是放过了真凶。都怪那个姓黄的那个黄老板，让我再看见他，我饶不了他。哎，就是可惜了我那400大洋啊！
就这么白白的没了。那就当买个教训了。这以后啊，天上有掉馅饼的事儿，咱就得多留个心眼儿。还好有吃春堂呢，咱一点一点的做，先把那亏空给填上啊。生意呢，以后也会越来越好。少华，其实还有个事儿我想跟你说。哥，干什么？哥，干什么？少华，别动！你们凭什么抓我？放开我！上去！放开我！少华，哥，哥，你不是说关东帮答应放人的吗？抓他的是放印子钱呢。他怎么又惹上放印子钱的了？大哥，买那些黄旗花了400大洋，其中的360大洋都是借的印子钱。账期半月，利息5厘，半个月的账期已经超过3天了。按照他们的规矩，超过3天就要砍掉1只手。但是你们先别急，我好说歹说的，他们说可以缓3天，不过超过3天以后，必须要连本带利加上罚旗，一共390大洋，必须给他们送过去，不然还是会砍掉大哥的1只手和1只脚。那还活得了吗？390大洋。现在家里最值钱的就那几亩地，还有这个院子了。我已经去找了牙行，另外4亲8邻的我也都开了口了，这里外里应该能凑出个100多个大洋。我的少主要是活不了，我还活着干什么呀？哎呀，娘，你快把攒的那些钱都拿出来！我哪还有钱呢？不是，那你还有些首饰呢？这都不值钱，你看看。不是，你就别再逼娘了。他要真的有钱，也都贴在这家里面了。那你呢？你就没有私房钱呢？哎，你什么意思？我看看还有什么能卖的。要卖就卖池春堂。什么？之前我听你哥说了，有人愿意出200个大洋买咱们池春堂的招牌。池春堂不能卖，不卖你哥就回不来了。那是我们楚家祖传3代的招牌，我看你们谁敢卖！人都没了，有的招牌有什么用？卖！只要少主能平平安安的回来，甭说池春堂，把我卖了都行，卖，都拿走。明儿我就去买。这是咱们楚家的宝贝，万灵丹的方子。我想学。不过爷爷啊，要嘱咐你一句话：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爷爷，我是女子，不是君子。为国事谋，与人为善，此心光明，人人都可以成为君子啊。爷爷，我也想当君子，要做大事。池春堂，池春堂。王叔，谢谢您，这钱我一定会尽快还你。哎，你别客气，只是我能力有限，只能帮着一点点，实在抱歉啊。您快别这么说，您能帮我们，已经是感激不尽了。楚家大娘，楚家大娘在家吗？哟，三大娘啊！我呀过来呀就给你们带句话。我孙子早上不是上药室了吗？你猜怎么着？遇着陈家老爷了。他让我孙子给你们捎句话。他说呀，明天带陈家大爷前来拜访。陈家？是跟我们家韶华结亲那陈家吗？
哎呀，不是他还是谁呢？你们呀，赶紧准备，别等人明天上门了，什么都没有。我回家做饭了。哎，知道了。哎，走好啊，三大娘。他说，明天陈家老爷要来，这娘，手中有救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想啊，陈家来提亲吧，啊，他总得下聘礼吧？手中是不是有救了？如果真能这样，那可太好了。是啊。可是陈家跟咱们已经好几年都没来往了。在这之前，我听韶华说，他们家可能都有别的心思了。那不行，明天不管怎么着，必须把这门亲事给我定下来。